带您关心杨柳台风持续朝我们台湾逼近，最快呢，周二海上还有陆上台风警报都有可能会同时发布。那礼拜三到礼拜四对台湾的影响最激烈。我们来看到，根据气象署他们120小时暴风圈侵袭几率就显示了，目前全台呢已经有8个县市暴风侵袭率超过80%，包含了新竹县市、苗栗、台中、彰化、南投、宜兰，还有花莲等8个县市。那大台北地区呢，台北市、新北市、桃园市也有70%以上的几率，所以也提醒大家一定要严加戒备。